我别动！我好歹也是给你挡了暗算的、啊，你知恩图报。的确。

宿主，刚刚那么卡，现在又有信号了。我也觉得奇怪，不过现在信号满格。好好好。小蔡只有遇到男主才会被激活，难道他是？ 我这人有强迫症，看到你头发开叉了。你说你这么帅个大小我头发怎么能开叉呢？一定要注意护发哦，听到了没？烦死了！先生师傅。